四进八公新品里，七情六淫七品情，等哥完善中国法，医德良心天地地，阿弘健康万谈。叫我一个苦命的身躯，流浪的人无厝的度食。这个节目是由中国医药大学中医学士李明学中医师制作。每礼拜一到拜六，我李老师阿弘诚恳现场主持服务，介绍中医医理、病理、药理，包括中药、草药、病例、医案，以及到临床验方免费提供。对中医有兴趣，或者是讲身体未平安、腹肚定定咧做药毒、心情未轻松、卫生所的朋友，来，大家知识互相相交换。人讲见一事，长一智，身心灵自然好。无少气焰，互相研究，互相探讨，形成上一个参考。更加注意同好，望来观众朋友，如果无清楚、无了解，唔免客气，台北现场可以电话02-29-777-138，台北现场可以电话02-29-777-138，听阿弘讲健康谈中医药。新浪网站只拍阿弘健康万谈，阿是名片，搁一个靠一个阿，弘是江鸟弘，弘多大电的这个弘，只拍阿弘健康万谈，身体要健康，电话赶紧拍互通。阿弘健康万谈服务电话：台北02-29-777-138，服务电话：台北。02-29-777-138，找阿弘就可以。感谢你的收看，阿弘健康万谈。各位亲爱的阿弘健康万谈，咱这网友观众，大家红红快乐，大家好。如果加加咱这个阿弘健康万谈这个节目。咱这节目是每天拜一到拜六，下晡时四点开始到六点。由阮由小弟李老师阿弘诚恳，甲咱网友做伙来关心咱身体健康一寡这个问题吼。来，一个人失眠，全世界失眠，敢安尼？吼、全台啦有200多万人严重的这个失眠，什么叫做严重的这个失眠？那么这是优活健康网综合报道，一个人失眠，全世界失眠。这首脍炙人口的歌曲啊，歌曲竟然成为台湾目前伊的这个真实写照，因为根据统计，全台估计大概啊有差不多。超过200万人每天拢爱伫个暗时啊，吼、啊甲失眠啊来病倒，在枕头顶头，吼、目睭金金，吼、伊啊会顺安尼，有当时啊流浪到天明啦。另外研究啊，佫指出台湾人每1000人食安眠药啊数量为9.1粒。那么这就是美国的这个3倍了，可见台湾人失眠的这个严重程度了。那说到这，阿弘有缘有话要再说，这个失眠，那么以咱台湾欧美伊的这个标准啊，一个人说什么要睡8小时啦。啊！你即马那是人哦，小可无困几工啊，我都去找医生嘛，对不对？啊，结果医生都予你定情剂爱困药啊。啊，所以我定定伫个讲，这个西药伊是有习惯性的，有副作用，有抗药性的，你爱注意。你莫去吃着，吃着敢那无非的啊！啊，那么你无吃袂使哩。啊，拢爱去找伊，但是到尾啊，愈食是愈重，是安怎的？是安尼啊？咱台湾人
哦，吃安眠药啊，较侪，这甲医生有关系啊，甲医生有关系啊。先安尼讲，我有讲过，阿宏为少年哦，唔捌困过八点钟久的足的啦，甚至六点钟久足都无啦。那么我今年六十八岁啊，因为安怎呢？因为什么叫做失眠？因人而异啦。啊，你即卖问题就是哦，有即个社会，哦，包括医药也好啦，包括有一挂即个新闻也好啦，哦，啊，伊都爱报，啊，都提起报，是毋是安尼？啊，那无伊嘛爱提别种个来报啊。但是我咧讲失眠是安怎讲？即马食安眠药的人遐侪，我拄啊伫咧讲医生的问题嘛，对不对啦？你若去哦，啊伊都定情的都好你啊，是不是安尼？啊，头先有效啦，因为咱讲你唔捌食到遐嘛，对不对？有效啊，敢那有咧食薰的啊，对不对啦？哦，你若唔捌食到头一日咧搏，吼、哦，规个孙安尼头壳个戆呢，吼、哦、啊忙舒舒呢，感觉真好。小叔，你讲得搁加一几工啊？我袂啊啦，对不对啦？安怎讲？体内适应啊。所以我定下伫咧讲，失眠阿宏唔捌讲困有足六小时个啦，唔捌啦。我拢困一点外钟久，两点钟久，都精神啊啦。我唔捌讲按一困讲三四点钟久精神，唔捌啦。所以我睡眠的品质真不好，那么照人先讲，但是我嘛是身体嘛是真健康啊，对不对啦？啊，所以你爱去了解，你若要讲照西医安尼讲，一个人爱八小时足，每一个人呐，免讲台湾有两百多人以上严重的失眠，我甲你讲2300万人哦，都有差不多2000万人拢失眠啊啦，拢失眠啊啦。那么是安怎？我提这个新闻出来咧报，就是讲，你若失眠爱看什么情形啦？啊，你无卡袂着，啊，就要找西医。啊，来看讲，啊，你会袂困的，你到尾啊变安怎？脑神经衰弱啦。你甲想啦，无药就困袂去啦。过度依赖安眠药啊，恐惊会安那成瘾哦。哦，我拄啊无迄个，我怎么调出来？我才直直咧讲啊。是安怎讲？西药本来就是有习惯性啊啦。所以我常常在讲，这就是医生的关系啊。你若去找医生，伊就定情给你嘛，过来就是安眠的嘛，无法度到尾无法度就是给你安眠的嘛。有一名30多岁这个女性，10多年前就开始出现失眠的这个症状，因此啊，伊的孙阿娘，伊试讲食用安眠药啊，想袂到安眠药啊，一天比一天。无效果啦，啊！竟然伫个10多年后，必须一天爱食20粒诶，即个安眠药啊，照我让人困啊！你家想看卖啊？你家想看卖啊啦？所以我定咧讲专家咧讲诶，无一定对，就是伫遮啦，啊！目前啊，伊即个查某诶孙阿娘已经接受治疗啊啦，被医生判定恐惊有失眠加上。有鬱症的這個情形啊，啊本來就是啊，本來就是啊，你若是有鬱症，西醫同樣給你定情的嘛。所以是安怎因即馬台灣講什麼有鬱症的人，啊，10个人都4、5个是安怎？啊，就是攏安尼啊。醫生認為講啊，你就是有鬱症啊，好啊，定情的給你，安眠的給你啊，就是安尼生啊。那麼對這個台北榮總。
精神部主任医生杨志杰，伊甲表示了，若是长期食用安眠药啊，吼，耐受性会愈来愈差啦，吼，甚至会像那愈食愈多啦，对不对？你甲想啊，伊家己医生嘛咧讲啊，啊是安那，你要去找医生，要去食镇静的，要去食安眠的，啊，你袂困的，你哪袂找中医？啊，啊来试看卖啊嘞，对不对啦？当然啦，伊伫个讲讲愈食愈多啦，会产生药物，伊个即个依赖啦。亲像讲，因伫个门诊哦，嘛有一挂患者一工食十至二十粒个即个安眠药啊，你个想看卖啊？已经出现了严重，伊个即个算讲对爱困药啊，伊个即个瘾成瘾啊，那你个想看卖无？那么对这个时阵啊，杨志杰伊在呼吁啦，民众哦，那是真正袂困的吼，会当吼，会当试其他的这个方式啦，对不对？啊，那其他方式啊，洪都阿在讲，你若袂去看中医，请教一下，你若袂去看中医看卖啊？中医唔是互你镇静的，唔是互你安眠的呢，是甲你了解讲你是安怎会袂困的，五脏六腑是安怎你会袂困的？啊，对不对啦？然后就给你调理。中医拢是正原清本，吼、哦，正原清本。那么的孙阿娘，亲像是。伊讲听音乐啦，哦，放松。我阿你讲，伊咧讲唔对伊啦，伊咧讲唔对伊啦。我阿你讲，其实若是失眠的人，你愈听音乐愈袂困的，安那愈差。失眠的人就是爱静。你若有音乐啦，有啥物，伊就绝对困袂去。所以我咧常咧讲，医生讲的无一定对啦，啥物咧听音乐。迄个是无失眠的人，对唔对？听音乐，我听个听爽，啊，听个困去。伊本来就会困的，所以听音乐听个困去。你若失眠的人，你千万莫听音乐啦。我甲你讲，真简单。唔相信你袂困的人，你若倒一下小啊，哭一下小，迄个，你就知影啦，对唔对？啊，你袂困的嘛，所以有声音是愈运动，你袂困的啦。什么咧？听音乐放松，这拢唔对去啦。或者是讲睡眠梦境、理清失眠的这个情形，啊，你都会用安尼讲，对不对啦？啊，意思就是讲你是安那袂困的，哦，伊这是真贵哦，哦，那袂困的时阵，伊特别梦境哦，伊即马叫你入眠啊，哦，叫你落去困啊，甲你观察啊。哦，啊，这个护士二十四小时拢甲你做记录，看你到底是安怎袂困的。那么，因为有一挂失眠的，拢是甲困眠呼吸中止症有关系啦。我甲你讲嘛，其实吼，阿宏要甲大家报告一个，其实有诶呼吸中止的吼。有真侪人，伊嘛唔知影，嘛是困到咕咕叫啊，嘛是困到咕咕叫。你虽然讲安尼，有当时啊，忽然间讲中止来讲，哎、欸，伊精神安那，伊就搁睡困去啊，完全甲困眠无关系啦。但我一个小弟也都安尼啊，足好困的啊，但是有当时困，那是呼吸中止啊，但是伊小可迄落那尔。伊就搁困去啊，伊搁困到咕咕叫啊，是毋是安尼先？伊讲千万卖过度依赖安眠药啊，本来就是安尼先啊啦。所以我看到这个开头，我就讲啊，这个就甲大家报告一个，啊，无大家吼，卡袂着就去看西医，啊，西医就是镇静的，就是安眠的嘛，啊，你愈食是愈死的，啊，是咱台湾
什么美国的三倍、啊、本来就是医生的问题。我跟你说啦，那阿峰跟你说、啊、你是不是说没睡去请教中医看看，对不对啦？有很多的时候这样没睡的时候这样找中医，那个中医有研究的，会因你的这个个人他的这个病症，个人的这个症头，啊，那么落药，我跟你讲，你睡眠的袂歹啦。但是吼、哦，巩固这睡眠，你唔免去紧张啦。我有讲过，阿宏将来唔捌咧睏，一个睏四小时才精神，唔捌啦。拢一两点钟我就精神一摆，啊，搁睏啦，有睏有当时啊，都较歹睏。啊，拢安尼啦，拢比一个比一个都对啊。啊，你甲想？人阮甲即阵啊，人阮也免去食爱困药啊，对唔对啦？啊，意外例我咧讲，啊，有问题你听我透过咱现场电话台北空二二九七七七一三八，现场电话台北空二二九七七七一三八。那么未困的人，你做你甲看，啥啊较高超凡，人较急性，你做你甲看。拢是这人在失眠的啦，南澳星的人哦，绝对袂失眠的，困到拢咕咕叫，困到唔知人去。好，有关这个失眠哦，你要注意，头一个千万你莫去找西医，哦，头一个莫去找西医，伊西医干嘛家己讲啊？你若失眠，爱试试别的方法方式，卖讲都来食安眠药啊！这安眠药拢嘛医生在下啊，电症的拢嘛医生在下，你讲对啊？唔对啦？啊！后来咱讲到这结束，期待下一回讲这个网络讲这个时间，继续想看阿宏。健康漫谈，再见，拜拜。